人生何处不相逢下一句，人生何处不相逢的下一句是人们常说的相逢何必曾相识，意思是人与人分手后总是有机会再见面的，偶然相遇就是一种缘分，不必在乎以前认不认识。实际上人生何处不相逢是没有下句的，只有上句。这句话出自在很多诗作里，最早出自晏殊的《今拟园》，一曲清歌满樽酒，人生何处不相逢，又如欧阳修的《归田路》，若见雷州寇思户，人生何处不相逢，以及吴承恩《西游记》第44回中的一夜浮萍归大海，人生何处不相逢。